这个一年一度的台北牛肉面的比赛，今年甲汤头分做红烧的、清甜的、甲卡马豆三种类比拼，有74组的店家来参赛。唔但好食嘛，真有创意。评审讲，大家拢真赞，要选出的冠军是真为难。3、2、1，开始。 一个开始算是简这师傅就赶紧点功夫，15分钟的准备时间，为煮面到摆盘。果然事先控几啊天的牛肉汤汁，每一个部分拢袂使马虎。这肉嫩。随送到裁判手中，为外观、汤头、牛肉的品质，甚至面条，拢是评分的关键。今年台北市牛肉比赛，将汤头分做红烧、甜的，甲柑仔面做比赛，其中红烧牛肉面冠军，去年嘛摕了冠军。 上面的藤椒，它的藤椒带有少女般柠檬香气般的一个新鲜香味，那它可以让我们传统的麻辣不会这么的呛辣。清甜的是由台东的阿牛牛肉面用6点钟用青菜水果控出来的汤，得到评审的肯定。柑仔面组是台北吴将军的小吃店，以清爽的柑仔面汤加上这个真 Q 的面条，摕到冠军。还有一个无分汤头口味上有特色的协会奖是由新庄牛肉大王餐厅得到。 哦，超开心的，没有想到这么好意外。番茄去皮了，然后我们再来用低温去数12个小时去烘它，它就会爆浆，然后茄子味全部出来。这场一年一摆牛肉面的比赛，除了展示真济头家用心的料理，嘛好爱食牛肉面的人发现更较济好食的牛肉面。